定定咧疼林小姐，因为有打扫症，所以会感觉喙真焦佮皱起，而且喙齿一保好，都会落来，互伊真困扰。在109到110年间，其实已经重复填补了3到5次了哈。这个补的东西都一直反复的掉落、脱落，甚至有咬破、咬裂的情况。有这种新的技术吼，做伫颜面吼，你免阁无爱珐琅质啊，我想学好啊，无这嘛做真神奇的技术，啊无做看卖啊咧。医生利用起调技术加上喙内底的分段扫描机即时显影，会使用更较紧的速度，都甲患者的喙齿保护好。第一个就是快速是它最大的优点，然后第二个当然就是说它在印模的过程当中，我们取模其实都是利用电脑来做这个取模的部分。医生讲，民众的喙齿若是属于定定的补，而且佫会落落，甚至喙齿，都会使考虑用起调的方式来补喙齿。不过目前需要自费，民众会使和医生讨论了后再做评估。